North Melbourne 的 Arden Precinct 是墨尔本 CBD 周边的最新的一个区域，未来的规划特别大，到2025年估计会有34000个 job，15000个人口。Arden 这个区域最大的2个规划，目前就是第一 ，Arden 火车站2025年会开通；第二就是 Arden 的医院还有 Medical Precinct。这个医院和 Medical Precinct 政府未来投资会有60个亿。 而且你要知道，现在已经有很多投资进来 Arden 这个区域了，包含政府的投资、基金的投资、Build to Rent Operator， 还有很多私人的投资。今天给大家介绍的物业是 Arden 区域最中心的地点，因为我们对面就是新建的 Arden 火车站，2025年会开通。我们过马路就到 Metro Tunnel 了。这块地大小是2017平米的，现在这个楼的建筑面积是3683平米。 而且有3条街面，包含 Monster Terrace、Lawrence Street， 还有 Queensberry Street。我的右手就是我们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拐角的一个项目，我的左手就是现在正在开发的一个大型写字楼。而且Arden这个区域不止这一个大的项目，其他的大的 Build to Rent 开发商，包含 Hines、Sentinel、BRC， 已经在Arden有地。 会有很大的规划，而我们这块地的优点不只是地点和3条街面的拐角，更重要的是我们这个开发潜力是特别大的。分区是 Special Use Zone， 所以未来开发的选择可以包含住宅、写字楼、retail 等等。不要忘记，我们这块地就在 Arden Macquarie 新的火车站对面。规划师给我们的建议，这块地的 plot ratio 有可能达到10比1，所以这个2000多平米的地，未来的开发面积是可以超过2万平米的。全部墨尔本最主要的医院。 Royal Children's、Royal Melbourne、Royal Women's Hospital 都在 North Melbourne， 而且这个区域是紧靠着墨尔本市中心，还有莫大。这么好的地点，这么好的开发机会，一卖出去就不会再来了。我们卖这块地的方案是投标，结标日期是10月19号周四下午2点钟。如果大家对这个项目有兴趣的话，可以直接跟我联系。我是思通地产的张超，我们会一直带大家看墨尔本最顶的商业物业。拜拜。